为了坐车而坐车。为什么人这么多？因为这边都要去市区的。Of the train is meteorological observatory. 我喜欢这种的，只要能送我一个就好。行，送给你了。哇，这好方便呢。请紧握扶手，注意降下安全。放入小孩区请右小孩2口。是吧？我们今天就是为了坐地铁而坐地铁，就是想带孩子感受一下哈尔滨的这个地铁2号线刚开通，可能1个月左右吧。俊男靓女非常多，真的。关注的点怎么？不要坐公交车，公交车都是第老年卡，第老年卡。而且有一段经过松花江的底下。啊，对他们这个还是，但是看不到哈，就是有一段是在是在松花江底下穿过去的，但是实际上我们看不到，但是还是会觉得这种设计还是很牛啊。是。发现哈尔滨的地铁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的座椅我没有坐，它的座椅是加热的。说座椅加热，然后我坐了一下，确实感觉有点温度，他又觉得没有必要。我想说，人家设计这个也许是有必要。不知道别的城市会不会有吧？深圳肯定是不会有。总体来说，比开车方便很多。我们从这儿如果开车到那边的话，不堵车也得40分钟以上。我刚刚算了一下，一共16站，一站2分钟，也就半个小时，全程不堵车，还可以玩手机。每一站的风格都不同。是的，每一站的风格都不一样，颜色不一样，但其实我觉得它总体的品质看起来没有那么高。是吗？嗯，可以感觉到它那个品质。我还想说，其实就每一站都选一个颜色，这个给人的感觉，这种设计感或者说实用性也是蛮好的。比如说我每天都是这一站，其他的颜色我可能就不会考虑下去，不用去想。现在的小朋友们多幸福啊！我们要去赶场，参加他的同学聚会，同学及父母们的聚会。下周还有聚会，我没敢跟我老公说，我怕他嫌啊又要聚会呀。因为下周那个要过那个万圣节了，然后上周都一起约好了。Halloween， 我学过一遍课文。Halloween。其实相声也开演了，你知道吧？爸爸肯定有。叔叔，那个星好亮。哪个？哎，你们看一个。闪呢，儿子。哎，你们看看有没有卫星唱歌呢？哎，看到能看着星座吗？我真的清清楚楚看过狮子座。啊。你有天眼望镜看的啊？没有，就在双子座在那个福建的农村，我们对，那是那个上老贺他们老家那银河老清楚了。